亮一点哈。嘴巴打开，空间就很大哈，不用压舌板就看到了哈。非常好的一个你手拿着哈，轻轻的按一下，好，很轻松啊。用鼻子慢慢呼吸哈。这个悬雍垂哈有修短了，扁桃腺缩小，所以你看软腭跟后面那个距离哈，这个鼻子吸气下来那个空间很大哈。那软腭我有两边都给你提拉上去，这个软腭的提拉哈，它会悬吊在那个地方，就不会再垂下来哈。垂下来就不好，下垂是不好。舌根部也缩小很多，慢慢呼吸，后面那个空间啊，舌头后面的空间都有啊，慢慢呼吸啊，舌头放松，空间是很大啊，轻轻的啊，不是要出声，发出声音后面这个两边的舌根部后面的空间哈，至少1.5公分啊，来这个地方也有空间。扁桃组织我给你留一小部分哈，所以就很宽哈，就这样你看，好宽都看到了，高音的好，你看，眼声带都看到了哈，很好，结束了哈，来放轻松。